欢迎进入京东大使的厨房，买生鲜逛京东超市，吃出幸福新方式。买生鲜逛京东超市，吃出幸福新方式。感谢值得信赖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三星 Galaxy Z 系列折叠屏手机赞助播出。世界很大，步履不停。如果身体不能抵达，那就让味蕾先出发。这一次我们从大使馆启程，开启不一样的寻味之旅。多个风情各异的国度，两只力求学贯中西的美食研习小队，通过文化体验，两个密码争夺饮食密码。OK， 牛肉也不喜欢太软，他们喜欢有嚼劲的。比拼创新菜品，打造环球菜谱。这个融合非常好吃。Muchas gracias。异域文化的广阔魅力。浓缩进食馆的方寸之间，中外美食的星月交辉，照亮不同文明交融的通路。在这条通路之上，世界各国将肠胃当作共同语言，真诚交流。不论肤色、信仰、国籍，全球化的餐饮融合，促进彼此理解。进出食馆的佳肴凝结成跨文化交流的结晶，使节为信，美食为桥，携手并进，展现美美与共的国际情谊。世界那么大，我们吃吃看。天哪，哇，这档节目最吸引我的点当然是可以领略就每一个大使馆的风采，了解他们的文化，哇，而且你可以吃到各个世界上的美食，这简直是天堂。好像月球，哇，这装修好好看哦，好漂亮啊，连我这种不会做饭的人都觉得想在这里做饭呢。这次大使的厨房，我们学的肯定不是我们自己本来能够掌握的，或者说是一些根本就没有听过的菜，所以它会非常的吸引人，非常的有意思。这一次呢，透过这个机会可以去到不同的大使馆，然后又可以品尝他们的美食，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兴奋热爱的事情。老朋友又聚了，对对，太棒太棒了。但是宗哥，我知道他很会做饭，拿手菜我都比较擅长做西餐，意大利面啊，蘑菇浓汤啊，南瓜汤啊，牛排啊，煎三文鱼啊，然后有焗烤的啊，酱汁啊，这种我都还蛮不错的。你是真的喜欢美食对吧？我喜欢吃和喜欢做，对你嘞？我喜欢吃。然后做也可以，哎，对，但是呢，我是特别懒得收拾，哦，就不爱收拾厨房，不爱擦，不爱洗。对，就你爱收拾吗？就是如果你做完了以后，谁来收拾？我通常都是我的太太，她会去整理。啊，就你俩一个人负责做，一个人负责收拾。对对对对对。你看你多好，那我就现在只能做，没有人，你给我。没事，我给你收拾，我给你收拾，哥，没关系，没关系，可以，可以，可以，好。厨房就是很厉害的感觉，我感觉可能会有一些名师，然后一些厉害的师傅可以来学做菜。Hello，Hello， 你好，欢迎欢迎欢迎，好，你好，来何老师好，何老师好，你好。所以你也很爱做饭吗？还行还行，对。爱收拾吗？
还好哎，就是我喜欢做菜比较，不喜欢收拾，喜欢吃。那行，那你们两个一对比较合适。哦，所以我们要分队，反正谁跟我一对谁惨。啊？你会做菜吗？我是爱收拾，但是我不会做，我是真实的，因为我来之前这个节目，门口那个车坐上回家就行。不，这是一个养成类节目。各位美食研食小队的成员们，你们好，接下来请领取节目组给你们的欢迎函。来，哥，长辈。啊？那我拿。那刘威来，你来吧，你来吧，你干这个。你是 actor， 我不是，我现在是 director。各位美食研习员，你们好，我们正在邀请各国大使馆一起打造一套环球美食菜谱。鉴于各位对美食的热爱，在此诚挚的邀请您参与菜谱制作。各位需要分成两队，在未来几周里陆续拜访各国大使馆，通过文化互动任务及美食还原制作，获得这些国家的饮食密码。并利用密码与中国特色美食进行结合，制作新菜品。如果这些新菜品得到了大使馆的青睐，即可将该菜谱加入环球美食菜谱。全季结束，哪个队的菜谱入选更多，哪个队获胜，获胜队伍将获得一份特殊大奖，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希望各位加油。其实除了你们四位之外，我们每次都会额外邀请两位新成员加入美食之旅，所以今天有请我们第一站的两位新成员，欢迎，欢迎。那接下来公布一下各位的分组，今天我们会将你们分为两队，分别是高颜值队和低颜值队。啊，好残忍呢！我的天，为什么都很高颜值啊？我们全部都高颜值，怎么办呢？对啊，我现在没有看到杨迪也不在。高颜值队的成员有，李晨。怎么真的假的？你没看念错了吧？吴尊，低颜值的成员就俩呀，高颜值，那好像也挺开心的。我跟你们其实是一样的。低颜值的成员何超莲、刘维，哎，我们真的一对，可以，我们还是低颜值。哇，我有点开心。这么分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是一档美食节目，而且在中国有一句老话叫做“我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哦，你说的盐是说我们年纪比较大吗？所以这里的盐不是颜色的盐，是调味料那个盐，比喻哦，是盐。年龄越大的人，经历越丰富。不用找我了，哥，就是岁数大。好了，现在突然想把沙溢叫回来。那剩下的两位，你们可以自己选择决定加入哪队，女士优先，孙怡先选。你会煮菜吗？你会做菜吗？我不会。你会洗碗吗？那我会。哦，那可也行啊。子毅呢？子毅怎么样？我也是会洗碗。你是哪一年的？96年。96年的。那我去高颜值吧，主要我是比他年纪大一点。那我低颜值 ，OK。低颜值。那就我们三了。对，我们三。我们三了。好。两边可以分队站好。行了，我们为我们的年龄代言。完蛋了，何超莲要累死了。不会的，不会的。那接下来你们将去到阿根廷大使馆。阿根廷是距离中国最遥远的国家之一，两国的地理位置正好对穿地球。阿根廷土壤肥沃，气候温和，农牧业发达，素有世界粮仓和肉库之称。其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是南美最繁华的都市之一。由于阿根廷人多为欧洲移民的后裔，所以他们既有南欧人热情好动、直率豪爽的性格特点，也有西欧人彬彬有礼和温文尔雅的风度。而饮食与文化的传承密不可分，所以今天我们将通过三轮互动任务了解阿根廷国家的特色文化，最后通过美食还原制作经典名菜来感受阿根廷美食的独特魅力。每个任务中获胜的队伍将拿到一个阿根廷饮食密码，这些饮食密码记录着阿根廷人日常的饮食偏好，会帮助你们在接下来的任务中创新融合出更符合阿根廷品尝团口味的新菜品，加大自己菜品入选环球美食菜谱的几率。我们的颜值高，
吃的盐多了，看过的美食多了。本身我也做烹饪这一块也是蛮长一段时间的，所以可能比较有优势。而且我觉得我的味蕾比较敏锐一点，如果试了味道，我很知道后面要加一些什么东西进去，让它更好吃。作为一个东北男孩，论包饺子的才华，很紧张，好像考试。给它炒到它有点焦，会比较好吃。盖火腿，然后刷番茄酱。我怎么感觉今天这个难度一下子就上来了？我要哭了！我感觉我晕倒了。这不是厨房，这是战场。京东。这里面应该只有我一个北京人吧？哦，哥，你是纯北京人？我北京人。哦，那这一片呢？这一片啊，我全都是大使馆啊！我跟各位说一下，我那个时候就住这边附近。啊！后来呢？就我在北京住了一个月啊。啊，真地道。然后舌头就打卷了。对，打卷。然后每天早上骑脚踏车去打网球啊。对，好辛苦啊。这是什么口音？含了口水。含了口水。哦，到了，到了，到了！哇哇，看到这个阿根廷的国旗，就想到足球了，对不对？足球，足球！哇哦，阿根廷大使馆！哇，走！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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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大家来到阿根廷驻华使馆，变得你多少做多少了，你把哈达很低呢。等一下，刚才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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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大家都做过功课了。对，阿根廷的官方语言是西班牙语，所以刚才这句跟刚才就是说，欢迎大家来到阿根廷驻华使馆。那咱们现在请进吧。谢谢谢谢。我看到有个牛哎。哎，对，就是阿根廷首先是以牛著名嘛，因为它这边是有很多的牛肉。然后这个是我们阿根廷的一位画家，然后专门涂装的一个牛，带着一群中国的小朋友。哦，这个我知道，这是一个甜点 ，Dulce de leche， 是不是？对，焦糖牛奶。嗯。来，请。这边是我们那个办公楼，就是我们在这边上班。我们有什么需要学会跟大使讲的吗？教我们一句嘛。嗯 ，Hola， 大家都已经会了，对吧？然后一般我们初次见面，阿根廷人会有这样一个打招呼方式，就说很高兴见到你，那句话叫 Mucho gusto。Mucho gusto，Mucho gusto， 是非常的意思吗 ？Mucho 是非常的。Mucho gusto，Mucho gusto。啊，对，这个打招呼方式就很阿根廷。哦。哎，大家请。谢谢谢谢。对，这边是我们历任大使的一个。历任大使的名字名牌。都在这里放着。就是从我们50年以前建交开始到现在。从1972年。1972年开始。请进吧，请请进。哇哦。然后请大家在这边稍事休息，那我去把大使请下来。好的好的好的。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我是你的翻译。哦，你好，你好。我真的第一次进大使馆啊。我也是哎。真的吗？嗯。来来来，来来。Hola, hola. Hola, hola, hola. Mucho gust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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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非常好。Hola, hola, mucho gusto. 谢谢。Mucho gusto.非常好的西方家庭。Bueno, muy bienvenidos a la Embajada Argentina. Es un momento muy importante para la relación de nuestros países porque este año cumplimos 50 años de relaciones bilaterales. ¡Wow! ¡Wow! 50周年。中阿建交50年是扩大合作、互利共赢的50年，两国经贸关系保持健康稳定发展，中国继续保持阿根廷第二大贸易伙伴地位。2022年2月，双方发表关于深化中阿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联合声明，并签署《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与阿根廷共和国政府关于共同推进丝绸之路经济带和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建设的谅解备忘录》等一系列合作文件。Y este año también la visita de nuestros presidentes declararon el 2022 como año de amistad entre Argentina y China.Así que estamos muy contentos de recibirlos aquí. Y bueno, espero que tengan una jornada muy linda compartiendo lo que nosotros llamamos los tesoros de nuestro país. ¡Wow! ¡Muchas gracias! ¡Muchas gracias!
节目组呢也为我们的大使送上了一份小小的礼物。哦，礼物，礼物，谢谢啊。这个《千里江山图》呢，是我们北宋一位画家王希孟曾经做的一幅非常非常传世的一幅佳作，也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份国宝。但这个是个文创产品。这幅画呢，因为它很长，所以它很少被全卷展开的去对公众，所以它非常非常珍贵。这幅画呢，也希望能够代表我们这个节目组送给我们的大使。谢谢，谢谢。你不用谢，谢谢。Para mí es muy importante porque a mí me encanta la historia de China y las tradiciones y la diversidad y por supuesto las expresiones artísticas. Así que muchas gracias por el regalo. Muchas gracias. Sí, sí, sí. 那我们今天其实呢也有一些小小的任务，就是我们要学习我们阿根廷当地的美食。Por supuesto, esa es la idea. Están muy bienvenidas. Aparte me encanta también que sean todos jóvenes.Con muy buena presencia, los felicito. Es muy importante el puente cultural también entre nuestra juventud y nuestros artistas, así que muy contentos de tenerlos aquí. Esto me parece fundamental, este tipo de programas, para seguir profundizando nuestro conocimiento mutuo. Y los vamos a llevar a hacer un recorrido, pero también algunos juegos y, por supuesto, nosotros también tenemos regalos para hacer. ¡Gracias! Por supuesto, sean bienvenidos a recorrer la Embajada Argentina. Sí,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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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í. Bueno, muy bienvenidos. Esta es una sala muy importante para nosotros porque es la sala Héroes de Malvinas. Esta es la principal sala de la Embajada donde hacemos la mayoría de nuestros eventos también. Oh. ¡Wow!球衣，我鸡皮疙瘩起来了。哇，这球衣好眼熟啊！马拉多纳。Para nosotros, el fútbol, bueno, es como nuestra insignia deportiva de Argentina y por supuesto uno de nuestros ídolos más importantes. Maradona, 真的。Acá pueden ver también, bueno. ¡Wow! Maradona. Maradona en la Gran Muralla. ¡Oh, 这是长城！Sí, exacto. Y aquí estamos trabajando mucho la cooperación en materia de fútbol con China. Y de aquel lado tenemos algo muy importante también, que es la primer película argentina que se estrena en la sala del cine. ¡Vos también, pelotudo! Sí, que seguro que... Y este año, Jin Tian, nos invitaron a ser país de honor en el Festival de Cine de Beijing. Y vamos a tener una jurada, una directora de cine argentino muy conocida, Lucrecia Martel.Así que estamos muy contentos por también el intercambio de todo lo que es el arte. Y aquí, por supuesto, otra insignia que no es el vino. Este es el vino argentino, es considerado de muy buena calidad. Sobre todo el Malbec, que es una uva específica que se da en altura y se cosecha en montaña. Y va a ser parte del regalo que le vamos a hacer. Pero el regalo también van a tener que desempeñarse y cumplir algunos desafíos para mantener el regalo. ¡Ay, ya, 比赛哦！接下来，我们将跟随大使的步伐，一一揭开阿根廷更具特色的国宝级文化。同时，我们会有基于阿根廷国宝的文化互动。每一轮胜利的队伍将会获得一条阿根廷饮食密码。接下来，我们邀请大使介绍阿根廷第一个国宝。Es nuestra expresión cultural insignia, más conocida, muy conocida en Argentina, también en Uruguay, porque le decimos una expresión artística rioplatense, pero que ha sido ahora es muy popular en el mundo y particularmente en China. Es nuestro tango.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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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y distintas versiones, unas también más tradicionales y unas un poco más rápidas. Pero esta es la tradicional. Ah. Este es el cuello, no lo puedo. Mujer o hombre. Muy emocionante. Oh my god. Wow. Este es muy bonito. Oh my god.哇，好帅哦！你看他的脚这么厉害，这个要配合度要非常好，对不对？嗯。哇，
么说？好怎么说 ？Muy bueno, muy bueno, muy bueno, muy bueno。他们是中国人。对啊，对啊，我脑子，好棒，好棒，哇，好棒！也谢谢我们的老师，谢谢老师，拜拜，谢谢老师，谢谢，谢谢老师。刚才我们已经感受到了 Tango 的魅力，那么接下来我们将进行关于 Tango 的文化考验。第一轮举手抢答，每道题公布以后，大家听到后，第一个举手的人将获得答题资格，每回答正确积一分，答错则需要转换答题资格给到另外一队。好，最终积分多的队伍获胜。好，好，接下来请看第一题，请问 Tango 起源于哪里？准备抢答。我们让他们先答吧，对对对对，这个都没有什么，这应该很难猜对。你哎，你加油，你感受一下，相信你的那种直觉，直觉没关系。对，对 ，C 啊 ，C 啊 ，A 或者 C。我怎么感觉是 B 啊？哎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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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 B。我相信我的选择 B。哎不不不不不不，他们绝望的摇头了。A 吧。哎，回答错误。A 是错的呀。我们这样，我们让我们大使发一个 La Blasa 和 La Blata 的声音，我们听一下，听一下，好不好？对对对，他可以讲一下吗？我也只要挡一下。你可以发声音，但是你不能看表情。可以可以可以。OK， 来，我们听一下。你听一下。La Blata。La Blata。C C。我觉得应该是 B 吧。La Blata。不是 La Blata， 它明显带有了疑问的意思，因为那个声调上去了。La Blata。La Blasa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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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那我们选 B 好吧？错了我们也认了。好，回答错误。哦，太好了。正确答案 C， 拉普拉塔河流域。哎呀，子怡是 C 啊！子怡应该坚持自己的。哎。下一题，阿根廷将12月11日设为国家 Tango 日，请问设立在这一天的原因是？第二天就是双十二，准备。没事，你们先打，你们先打。我觉得 C 吧，我觉得 C 吧 ，C 吧。但是有两个答案是生日哦。D， 我觉得是 D， 是 D 啊。D， 回答错误。C， 真的吗？哎，如果不是 C， 这个答案被编出来也实在有点，对，太有想象力了，太有想象力了，对，所以我才觉得应该是 C 呀。哦，没事，没事，他们也答不对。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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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 回答错误。请公布正确答案。哦，是 B 哦。介绍一下，阿根廷将12月11日设立为国家 Tango 日，是为了纪念他们的 Tango 音乐创作者，一位叫做卡洛斯·加德尔，一位叫做胡里奥·德卡罗。最后一题，请问以下哪个乐器被称为 Tango 的灵魂？准备，你觉得是什么？我觉得肯定。别想，别想，别想，别想。我觉得应该是 B。手风琴。对。是吗？手风琴。一般你看跳舞的时候，会有人在拉手风琴。B。班多纽手风琴。回答。正确。耶！哎，非常好，好厉害！班多纽手风琴源自于德国人的发明，最后传入了阿根廷，成为了 Tango 的灵魂。恭喜高颜值队获胜，获得一条阿根廷饮食密码。本条饮食密码是
阿根廷人喜欢咸鲜的菜品，但对辣的东西不感兴趣。接下来有请大使为我们介绍阿根廷的马黛茶。啊，马黛茶。Por el mate está caracterizada con nuestra infusión nacional. Es una infusión muy popular en Argentina que se origina en lo que es Misiones, en las provincias cercanas a las fronteras de Paraguay. Por eso tiene influencia que era el origen de los pueblos guaraní. Y es parte de esa diversidad cultural de nuestros pueblos que se fue transmitiendo y que hoy es un elemento identitario de nuestra sociedad. Pero la verdad que ustedes pueden ver también, en el mundo puede ver a nuestros jugadores de fútbol cuando están en otros países siempre con el mate en la mano. Oh. Y ahora estamos exportando mucho, es un producto que está también en expansión aquí en China. Mm. Así que también estamos muy contentos, bueno, y ahora vamos a pasar al... 期待。想喝。接下来有请大使为我们展示马黛茶的冲泡方法。Bueno, aquí pueden ver los diferentes tipos de... Generalmente es una calabaza. O hay distintas opciones. Puede ser también madera, como esto, con la base de... Hay distintos... Sobre todo cuando es... Y acá vamos a preparar, a ver, podemos hacer con... Esta es la yerba. Hay distintos tipos de yerba también. Entonces se coloca...哇，两汤匙哦，三汤匙，哇，晚上三点太多了，他都放半杯了，这么多，再来一点，还有 ，es bastante porque más o menos tres cuartos， 哦 ，entonces después se hace， 哇，调一下 ，coloca hacia un， se deja abierto， acá le falta un poquito。这么少水啊，可以喝了。Entonces aquí se puede ver cómo se asienta. No, tiene agua. 有，确实是有一点点。Esto es importante para que la yerba mantenga su sabor. Entonces una parte queda sin contacto con el agua y otra con él.可以喝了已经，那不会吃到茶叶吗 ？No se come. Pero porque es muy muy 哦，它是这样的吸管，哦，弹簧呢？哦 ，Pero prueben hacerlo entonces como lo hice yo. 那我要选一个小杯杯。我要这个吧，这是给我配的是吧？两勺就够了，爽哥。Porque ahí es más grande。主要我这杯太大了，你知道吗？哎呀，我这杯太大了。这也太多了吧？他这边太多了，你不可以放这么多，不能放水了。OK， 这个小签签，然后要摇一下。我来尝一尝。好苦啊！有，现在我喝出了三个层次，分别是来自拉布拉塔河流的这个历史，第二层喝出了那个什么手风琴的悠扬，第三层喝出了阿根廷人的热情。Cheers 怎么说啊 ？Cheers， Salud。大家已经初尝过马黛茶了，接下来我们会有一个互动游戏，
我们要进行的是马黛茶演技挑战。每一队前面都会有三个马黛茶的茶杯，但是每队的三人中只有一人喝的是马黛茶，另外两人是柠檬汁。每个队进行品尝，另一队根据每人表情猜测对方队伍中谁喝到了马黛茶，谁喝到了柠檬汁。没有让对方猜中他的队伍获胜，获胜的队伍将得到两条阿根廷饮食密码。我们需要给大家介绍一下的是阿根廷的柠檬汁。阿根廷柠檬产量常年位居世界前三，口感新鲜清爽，微酸解腻，其境内的图库曼省号称南美洲的柠檬之都。接下来我们有请高颜值队先开始你们的表演。我这杯子还有点热。哎呀，还眼睛啊，还有点热。哎呦我的妈，这演技啊，这肯定上来就有问题啊。都是热的吧？都是热的。我这也是热的。对，你们的是热还是冷的？我们是冰的。哇，好冰哦，东北。cold。太烫了，太烫了啊，怕烫。慢慢喝，慢慢喝啊。对。嗯，和刚才的味道很像。透明的，我看到了透明的。柠檬茶嘛，当然都是透明的。哥，你都快哭了。真的，哇，他真的演得好好啊，是吧？我这个也好烫。烫，对对对。好，到我了。哎呦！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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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茶。为什么？因为是咖啡色的。你们看到的颜色。哦，颜色。有颜色吗？你刚喝的那个流出来了。哇，好烫哦！这个肯定是茶，茶肯定茶。好，请低颜值队猜测。那我觉得是尊哥。尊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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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流出来了。对，这玩意儿得接住，不接住这玩意儿容易被人戳穿。好，猜测结果。正确。耶！哇哇！我们要稳住了，我们要稳住了，千万不要流出来，对，一定要喝进去。好，下一轮，请低颜值队开始品尝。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喝了吗？我都干了好大一口。下一位。都没有什么破绽，你知道吗？就是说，他们吸取了我们的经验。对。嗯，都没有什么破绽，就是从技术上分析是没什么。为什么他们每个喝了都要眯一下眼睛这样？好喝，好喝啊，享受。我觉得是刘伟呀，我觉得另外两个人看起来真的很酸。刘伟笑一下，你滋一下牙，看有没有茶叶、啊。对，我刚才看，好像看到有茶叶。这样，刘伟，我们再给你一次表演的机会，好不好？不需要了，不需要了。你再演一下嘛。我连看你们都不看你们，我的眼神不跟你们交流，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我关窗了，关窗了。好，请高颜值队公布你们的答案。刘伟吧。刘伟吧。好。猜测。
错误。耶！是你喝到的吗？好厉害！好酸啊，这个真的好酸。我觉得蛮好喝的。好，本轮游戏当中，第一颜值队获胜。耶！恭喜低延迟队获胜，获得两条饮食密码，买火锅好料上京东，99元11件。下面由京东超市提供两条饮食密码。阿根廷人喜欢酸甜口味，阿根廷人不用重料，最喜欢食物本真的味道。京东，京东。买生鲜逛京东超市，吃出幸福新方式。感谢值得信赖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折叠百变捕捉美味瞬间。本节目由三星 Galaxy Z 系列折叠屏手机赞助播出，畅销全球的中国车。本节目由上汽大通 Maxus 赞助播出，无懈不成席，美味正当时。本节目由品质好蟹蟹状元赞助播出。上午大家通过三轮互动了解到了阿根廷不同的国宝级文化，接下来大家将品尝到在这独特文化背景下产生的阿根廷特色美食，希望各位用心留意每道菜品的独特之处。在你们品尝之后，将会迎来进入大使的厨房第一次美食制作考验。现在请阿根廷华侨王烨先生为大家介绍今天中午的菜品。我叫王烨，是那个阿根廷牛排馆的老板，也是创始人。然后那个今天呢，我们在这里为大家准备了三道阿根廷菜，品尝我们一下这个阿根廷的美食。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我就是第一次吃阿根廷菜。我也觉得我是第一次。我也是第一次。第一次。第一次。对吧 ？First time. Yeah, that's my first time. 哇哦，这是阿根廷的白葡萄酒。对，今天首先给大家呈现的这一款葡萄呢，叫做特浓情，在西班牙也叫 Dodondes。它的主导的香气主要有荔枝、蜂蜜啊，还有一些白色花朵。然后这款葡萄可以说是阿根廷的唯一，啊，其他的葡萄品种可能全世界都有，但只有这一款是阿根廷自己的一个葡萄品种。哦，对 ，very nice， 特浓情。对，嗯，好香啊。哦，好甜呢。但是 ，yes，salut，salut， yeah，salut，thank you。Thank you, my friend. Hello, my friend. Oh my goodness. 谢谢。哇，好好喝哦！好喝，好好喝，还有点甜甜的。哇哦！好喝。那我们下面给大家上第一道菜。哇！哇哦！哦，烤饺子。哇哦！这都是牛肉哎，里面。对，牛肉，这是最经典的阿根廷的这个菜。哇哦！ Cada región de nuestro país, como en China, puede cambiar el relleno。我刚才吃到里面还有鸡蛋。对，这真有。对，很奇妙啊。而且它外面是烤的皮，我们在家里都是煮的或者蒸的，对吧？嗯，第一口就熏香味儿特别浓，还夹杂着黄油香，里面的牛肉也非常有嚼劲儿。嗯，哦，好好吃哦。嗯。Sí, es muy importante también conocer los platos típicos de Argentina. La comida es un puente también de cultural. A mí me gusta mucho conocer la diversidad también de China y cada región tiene sus platos típicos. La comida va variando mucho y en Argentina es muy parecido. A mí me gusta mucho, por ejemplo, Mapo Tofu. Mapo Tofu. Me gusta mucho la sopa de fideos de Shanxi. Shanxi. Oh, 面食油面，油面靠姥姥。Muy rico. Me gusta mucho el Yang Rou de Xinjiang. Xinjiang. Sí, a mí me gusta mucho el pato blanqueado, me encanta. 烤鸭。烤鸭。非常好，非常好。汤来了，
这个还不是，这是主菜，这是主菜，这是它主菜的其中一道。主菜的其中一道。哇哦，哇哦，这道菜叫 Guiso de lenteja con carne， 然后是阿根廷一道炖菜。这里面什么都有啊，有玉米，有土豆，对，很感觉也很健康，有鲜草，有牛肉，哇，里面好多豆子，哎，对啊，好多豆子，这什么豆啊？有尝到里面那个豆是不太一样，它是一种非常扁的一种豆，啊，是一般只有阿根廷人才会这么做。哇，好吃吗？哇，哥，这个好香啊，好好吃啊。在阿根廷的一个吃法呢，是可以用这个勺子盛出来，然后倒到面包上一起吃。哦，是盛这个汁和豆是吧？对，连肉带这些豆啊什么的一起吃。牛肉炖到对，很嫩，对啊，就是化。Oh my goodness！ 哎妈呀！这个是阿根廷最有代表的一个国民的菜肴，统称名叫 Barilla。这个是我们采用的是阿根廷的一个眼儿后切。哦，我发现一件事，阿根廷好像很喜欢吃瘦肉。Exacto, exacto, 对对对。La carne argentina es muy magra, tiene muy poca, muy magra. 哦，阿根廷的烤肉的最大特点呢，它讲究是一个本真的味道，就是在烤制之前，实际只撒上一点点食盐，不会放其他的任何香料，所以大家品尝到的阿根廷牛肉都是原汁原味的这个肉香。好漂亮。那么我们现在给大家上的这道菜叫做 Milanesa Napolitana。直接它里面有披萨酱、番茄酱，然后有火腿，然后有芝士，做成了一个豪华的 Milanesa。怪不得是主菜。那么它的吃法呢，也可以再抹上土豆泥一起吃。一口咬下去，脆香肉嫩，你能感受到浓郁的芝士香包裹着咸味的火腿肉。好吃，还有酸酸的。哦，Churros， 哎，这么甜点了是不是？哦，太好了。Churros 是来自于西班牙，但是所有的甜品在阿根廷来说，它的灵魂实际是上面我们淋的那个焦糖，是用那个牛奶和糖一起熬制出来的。它这个油条外面脆，里面软，而且油条和焦糖的甜味搭配也很适中，丝毫不觉得甜腻过头。哎，今天也非常感谢大使先生一直陪伴我们，从上午到今天这顿午饭，让我们了解了阿根廷的文化，了解了阿根廷的特产，了解了对阿根廷国宝级别的这种项目吧，我们算是有茶，有足球等等等等，包括今天的这个美食，我觉得其实整个这个旅程下来，会让我对阿根廷产生了非常非常浓厚的兴趣。对对对，很想去探索一下。我非常非常想去阿根廷，就是去当地去看去玩，真的，对，去自己去感受阿根廷的文化。谢谢。Yo les agradezco a ustedes porque también tienen un rol central para difundir nuestra cultura. Así que les agradezco por este día. 谢谢。谢谢。我们谢谢你。我们体会到别的国家的人的生活、喜好，甚至是性格，那可以通过美食交流，去交朋友，所以我觉得美食也是一个交流的桥梁。今天可以让我们真的去了解到一个国家的文化美食，我觉得是真的蛮开心的。Bueno, muchísimas gracias. Estoy realmente muy contento de haberlo conocido. Así que yo tengo que seguir trabajando, pero los dejo en este hermoso entorno. 好的。哦，谢谢。Picture。接下来有请我们美食复刻任务的评委。哇！
安吉、王爷。Oh my god！ 给咱。回来。裁判你好。裁判啊，你好，娘娘娘。喜欢跳舞吗？一点点。各位需要还原制作两个套餐，共有四道菜品，每队讨论选择一个套餐进行还原制作，限时一个半小时。每队烹饪结束后，有两位评委品尝，选出还原度最高的一队，最终还原度高的队伍将得到两条阿根廷饮食密码，还原度低的队伍则需承包本次厨房的清理工作。接下来大家需要复刻的四道菜品是 A 套餐吉索扁豆烩牛肉纳博牛肉米纳尼萨， B 套餐阿根廷烤饺子炙烤安格斯眼肉心。那我们 B 套餐吧，肯定选 A 啊。我选 A， 我想选 A。 A 比较难。 A 难一点。 B 难。如果我们选的话都有一个相对比较难的菜，对吧？请高颜值队选择你们要挑战尝试复刻哪个套餐。但是问题是你只给我们一个半小时。那你一个半小时我们要做两个菜啊。对啊对啊。可以 A 套餐。好 A 套餐 A 套餐。好，那我们就 B。 我们 B 吧。我们 B。 导演组会提供每个菜品的教学视频给到各位。我们请选择了 A 套餐的高颜值队优先进行复刻。加油加油。你会做饭对不，成哥？不会。宗哥，你也会做饭？会会会会。那你们两个做，我给你们打两个打下手好吗？嗯，好的。炖的比较久，所以我们要。孜然有这么快加吗？对，是前面加牛肉，小火煎至金黄，对，然后到这锅里，100毫升翻炒，然后再加2000毫升热水，这个也要加了，哥，这个你放里面了吗？可以放啊。放多少啊？可以吗？可以。差不多了。哇。我们要放它这个豆。第二道菜，它那个牛肉打完了以后，加盐。啊，你要这样撒吗，哥？嗯，有吗？要这样。啊，对。拌面粉啊，哥。嗯。鸡蛋液，一、二、三。嗯。你要多放一点面粉。多很多很多吗？很多很多。哦。因为刚才我吃了，我觉得它那个外面包裹的那个东西会很。很有嚼头啊，就脆脆的。Nice， 这是大大牛排。对对，哇，行了，已经煎黄了。盖火腿，然后刷番茄酱，然后撒芝士。其实最好吃的都是旁边这一块，对不对？嗯。
我每次都要拿旁边的，就你喜欢吃那个边儿，脆脆的。如果是披萨，你也喜欢吃那个边儿？披萨没有，因为披萨边他们每次没有料。我假如自己做的话，我都会它的料就放到旁边。对，现在就按你的要求来，这样 OK。对对对，可以吧？等一下，我们给他们旁边这一块最好吃的地方，对不对 ？OK， 来吧。250度，4分钟，直接放这里就可以了。嗯。谁输了谁收拾，对吧？对。那我就放在这里好了。所以你是感觉他们一定输，是不是？对。好了，4分钟了。4分钟可以拿了吗？小心手啊！哇哦！然后还要拿火烧一下。啊！它会慢慢焦起来，给它焦一点。哇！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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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对没？对对对。它颜色就会好看。OK， 可以了。哇哦，好了，先切一半，是不是？对。我们是不是应该自己尝一下呀？这个边边留给你，你自己爱吃这个。我们给他们旁边这一块最好吃的地方。我每次都要拿旁边的。脆脆的，对。这个留给你，你爱吃边。对对对对，哎，我们先吃来，一人先吃一下。嗯，不错，还可以，还可以啊，也没什么区别吧。这个不会一会儿都糊了吧？真的糊了，没有汤了，没汤了，快来，水都没了，来加水加水，这么快，还好我看了一遍。这已经煮成粥了，豆好像很吸水。对对对，它的豆吸水，我们的水放不够，多加水，多加水。哎，我们两种摆盘是吧？对，我觉得是这样，这一块呢，我们也拿出去给他看一个，就是原样的、原有的样子是这样的。然后呢，我现场再给他们喷一下。阿根廷烤这个比较难，彩椒，然后三层，这个切是谁切、啊？彩椒，我来。我也可以切，我可以可以，没问题。你切红椒，我切，我真的很怕刀、啊。那那个鸡蛋有吗？鸡蛋。蛋有。我的刀工很差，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和我一样。而我就。没事没事没事，别。怎么了？还好吗？不是，没事没事，我就是有点慌。那不我切吧。没事，算了算了，你是主厨。黄油两勺，然后炒肉末。就是我觉得基本的东西我都可以了，但是我很不会创新，就是我很需要你告诉我这个菜是怎么样怎么样的，然后我会很认真的去执行它。好，我需要拿走。盐一少半。黑胡椒三勺。然后红酒。就少了一些什么东西，我都会觉得惨了，这个菜已经不行了，我就过分的较真。
我觉得挺好吃的。我来擀面吧。作为一个东北男孩，论包饺子的才华。这个包不能错呀、哎！我跟你讲，包这个很重要，因为你现在馅儿所有的做的很完美。就先这样，先这样，然后先把它包起来。哥，你这是不是有点太实在了？你这个饺子，先进去再说。哎，有点不一样吧？作为一个东北男孩，因为我是东北人，我过年的时候也会帮家里包饺子，但是这个其实跟饺子是有点不太一样啊。再加上其实我也有段日子没包了，其实我觉得作为一个东北人不会包饺子这件事儿有点，我觉得有点说不过去。我跟你讲是这样的，我觉得啊，咱们还有一种方法。就是不还原它原本的样子，但是你不还原的话，我们能不能自己做一个造型，就是有寓意的那种造型，就中西合璧的那种。现在还有时间去做这个事情吗？就是等于说你在包的过程当中，就是可以去做一些设计，比如说拿这个上面刻一些字啊什么的。我觉得你别搞那些了吧，你后面这个还要考呢。超连真的不能跟另一半一起下厨房，真的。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超连如果跟另一半一起下厨房会吵架，他是那种如果你稍微有一步错误或者你这点错误，他是真的会突然之间火冒三丈的那种。要不要试试看用这个啊？这个是冷的，试一块吧。包得住吗？不知道，试试看吧。有点多哦。这个是洗过的，是吧？这是不是它那个边？稍微像。那我先放进去烤一个试试看，好吗？好，烤多久啊？25分钟。然后加油，把它锁住水分。我感觉肉好嘞。我们要尽量还原一样嘛，它是这样嘛，然后我们后面就加你的配菜。摆盘交给你。 OK， 摆盘没问题。 Signer。嗨，安琪。五，来，六，七，走。This for
angel, because you are so beautiful. 我们的友谊天长地久，不知道高分能不能拥有。This for angel, A-N-G-L-E-O, 说错了 A-N-G-E-L. 希望 angel 今晚可以开心快乐，跟我一起摇啊摇。Hey, angel, for you, just for you.My baby, my angel. Thank you so much. That's not fair. It's just your name there. This is amazing. Look at this. Oh, my angel. This is to cry for. Look at this. Wow. Thank you. Wow. Wow. Perfecta. Oh, thank you. OK, el momento de la verdad. 我们也没有切开过。见证奇迹的时刻。Oh my god！ Okay. 但是里面是熟的。不知道，不要皮熟不熟。Esto es muy importante. Compartir un poco más. Wow. Oh. Oh. 很薄哎。Oh my goodness！ 很薄哎。很薄哎。紧张吗？很紧张，是吧？好像考试。因为你们自己也没有吃，对吗？没有，内馅尝了一下，是 OK 的，但是外面没有。行。行。Muy rico. Sí, muy bien. Muy bien. Muy bien. Muy bien. Really? You like it? Very much. Beautiful angel. El sabor perfecto. No muy picante. Muy rico. La combinación de todos los ingredientes. Y lo más difícil.Que es lograr que la masa no se abra y el color doradito. ¡Fue la chua! ¡Fue la chua! ¡Muy bien, muy bien! ¡Fue la chua! ¡Fue la chua! A ver. Ya hay un poco de frío. Ok. ¡Oh! ¡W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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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Cruda. So this is how long? Is it medium? Medium rare? Medium rare. Medium rare. 应该是五成熟的吧？对。It's a little bit too rare. Too rare. 啊，扣分了，扣分了。有希望了，我们有希望了。嗯。Muy rico. Está un poquito salada, pero a mí me gusta salado. Muy rico. Y no está, cuando uno lo come, no está tan crudo. Oh, nice, ¿eh? Thank you. 证明牛肉好。怎么回事了？怎么回事了？什么东西？对，阿根廷的牛肉确实。对不对？证明阿根廷的牛肉好。当然了，我们是一加一大于二。啊。Me gusta porque tiene solamente sal, bien como en Argentina. Sabe que tipo me llega a Shuohua que el amor entra por el estómago, no por el corazón. Oh, oh. 这中国也有啊，中国也有啊。抓住一个男人的心，就要先抓住一个男人的胃。有请我们的评委合议以后给出你们对于低颜值队今天复刻阿根廷美食的。评分。Sobre todo, muy sorprendente la presentación y la calidad de la empanada, desde la masa hasta el relleno. Muy bien. Y el bife, aunque es algo fácil, parece fácil de cocinar, es difícil conseguir un buen punto, como está aquí, entre.¿Cómo es que se llama cuando está tostadito? Exacto. Y bien tierno y con sabor.
sin exceso de condimentos. Y aunque no es un número de suerte en China, el número 4, me parece que se merecen 4 estrellas. 4, yo sí, ¿verdad? No, muy, muy rico. Felicitaciones. Muy bien, muy bien. Muy bien. 4星很厉害了。好的，好的，有进步空间。恭喜我们的第一颜值队获得了4星的评分。那接下来，请我们的高颜值队。来了，来了，来了！哇哦！先给两位老师吧，还有给你，也给你们准备了一份。谢谢。啊，然后呢，给两位老师。哇！然后这道菜呢，我们觉得就是要保证它的这个可看性，我们还为大家准备了一个烟火表演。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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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牛排可以这样加热，其实。对哈，没有找到这个。哇！Angela， 我们坐吧。这里没有你的名字，No song。对，他告诉我你们今天一起吃比干了。嗯，在阿根廷，我们常常吃米兰内萨，就是米兰内萨。对对对。如果我们中午吃的，然后晚上我们别加热的，我们。cut 一尖尖在这里，然后我们吃比干了。比干了，对。OK， 对就是小小的东西，是像西班牙的 tapa。对，差不多一样的。比干了，来，请尝一尝，请用。OK。哇、wow、还可以哈，就芝士的味道很浓。嗯哼，有番茄，非常好吃。啊，谢谢。嗯，用了非常。你知道在阿根廷我们也打？有啊，打我又打，我又打，我又打，我又打。你看他的手臂都粗了。对啊，对。哇，猛男主厨啊！所以是非常好吃。嗯。喝一点热的咯。哦 ，ready， 准备好了吗？哦 ，OK， 嗯，哦 ，y no está bien conciso， consistente， 哦 ，this is not fair， 什么说 not fair？ 因为这是我的 grandma 的感觉。你的什么？奶奶 ，grandma 的什么？的感觉。的感觉哦，哦，家常菜，哎呦，哦 ，grandma 的，对，在我们中国一般说的是妈妈的味道，他们更多说的是奶奶的味道，哦，要喝她的汤，嗯，我看看。有些人喜欢吃饺子，但是觉得，豆子煮得很烂、啊。吴奶奶，你今天辛苦了。我已经做了很久了，这个。瞬间一个特效在脸上。就是，如果你很累，你的工作很忙，然后你回家的时候吃有个热汤，哇，对对对，尤其是冬天。是、嗯、是是是。哎，你不会要哭吧？不累不累，我真的把眼泪留给他们那一组啊。嗯，qué decimos, sí, a mí me gusta más este. Más este, bueno, entonces ponemos más un café. Podemos elegir uno y uno. puede ser. No. 因为我最喜欢他们的 empanada， 跟我最喜欢他们的 milanesa。哦，各有一道最爱。是因为我觉得 empanada 是最难做的，对他来说，饺子是最难做的。但是这个是最好的。Angel， 所以，我需要说 Angel， 天哪，好紧张。2, 3, 4
因为这个对于阿根廷人来说真的是太过于这种妈妈的味道。我们的味道也很像是吗？对。你结婚了吗？啊，阿根廷，如果你可以做这个，然后我可以找到男生。对，我们说 OK， 现在 you're ready， you're ready to get married。哦，就做会了这个就可以结婚了。对。就可以拴住一个男人的味道。OK， 恭喜高颜值队获得了复刻阿根廷经典美食任务的胜利，你们可以拿到今天最后的两个阿根廷饮食密码。哇！哎。他说要分享的，对，陈哥说会分享给我们的，会的。陈哥特别善良，对啊，我们是良性竞争。不要告诉他们啊，不能吗？不要告诉他们哦，不能讲的，不能讲。你们是两个队呀，那我都答应人家了，我也得听导演的，对吧？买火锅好料上京东，99元11件。下面由京东超市提供最后两条饮食密码。阿根廷人喜欢吃肉，但动物的足部、头部几乎不会出现在他们的餐桌。阿根廷人喜欢带有嚼劲儿的菜品，带骨牛肋排是个不错的选择。京东，输掉的那支队伍需要留下来帮我们打扫一下战场，整理后厨。我刚也是一直在收拾，我就想着我们可能会输。啊，你怎么这么没有信心？这很好吃啊！今天你们都 bring like die bring should die trajeron Argentina China。真的，很特别，很棒，很棒，对，辛苦大家，谢谢。其实我是愿意收拾的，但是只喜欢收拾自己家。36小时后举办一场品鉴会，我们请来了三位美食大厨帮助各位研发。你好，老师好，老师好。我们今天来这边是拜师学艺的。哎，这两个我都想学，好好吃啊！哇，好香！你都吃完了，留一块给我。老师，是不是还剩一块？给我点时间慢慢敲吧。今天多久啊？要学会一道这么好吃的菜。你把葱倒掉了，我们要用葱，那你倒掉干嘛？我能做出这么好吃的菜，好吃，我也很满意。哎呦，我你还会翻呢，子怡啊，重新熬吧，蛋白质全没了，还重新熬。哇，我估计我要挂了。还有最后的30分钟，大使馆参赞即将抵达。哦，完了，我自己写的字我不认识了，好烦呀。我要赢就赢在我对阿根廷人的了解。我想故意做的甜一点。哇，很香哎。阿根廷的红酒，你这个也太过分了吧！哎，哥，你这个鱼的，他怎么还不熟啊？他完了，哥。这不是厨房，这是战场。藏了一道。上微博关注大使的厨房，一起复刻大使国家经典菜品吧！一进入大使的厨房，话题页一幕美食鉴赏团，就有机会参与节目录制品鉴美食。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欢迎登录荔枝新闻我苏客户端、大蓝鲸 APP 了解更多节目资讯。你好，我们来拜师的。拜师的。Hello， 你好，你好。Hello， 大大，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Hello， 我们是新来的学徒。哎，这地方蛮有历史的哈。对啊，我看到了，老师在远处扇扇子。能想到的烹饪手法基本上都用了。我感觉我们应该完成不了吧。那我就有重做了。那我要再加一下。我的天啊！这里面的细节一定要掌握好。再不着急，我估计我要挂了。来，咱们让一让啊！来尝一下。对，它皱没了。这边有一点重，我吃大，再来一点点盐。好可怕哦！